常出现两个蓝色光圈不断旋转，暗夜下这景色超唯美。这蓝色光线还会呈现放射状洒落在水面上，如此神秘的奇景就出现在弥陀的余温里。一张张余温水车发光的照片PO在网络上，格外动人而亮眼，网友纷纷拍照上传。跟马祖知名的蓝眼泪相比，一个是在海面上，一个发生在余温里，神秘蓝光涌出，美感各有不同。而弥陀旧港里的余温也因此成了最近最夯的热门景点，当地派出所更设置蓝眼泪路况咨询服务专区。来见凤姐，人家一个看蓝眼泪所在，对啊，连续假期，不少游客夜晚特地冲一波，找不到路的就往派出所来求助。不过，这样的生态奇景如何发生？生态专家表示，跟水质优氧化有关。夜光虫受到刺激的时候呢，就水在打的时候呢，没有光的时候，它会发出蓝光。它如果水比较肥，那藻类多，那其他的浮游动物多，那藻类动物它就会吃。会大量出现，可能是余温里耳朵导致藻类繁殖，也就是水质优氧化后也诱发夜光虫来觅食，而夜光虫一受到刺激就会发光。弥陀永安一带光害少，夜晚这蓝眼泪奇景就会大量发生，而这样的梦幻景色现在不用跑马祖看，高雄就有，也吸引不少游客廉价前往朝圣。记者高雄综合报道。